注意看，如果你的头发也爱打结，不妨认识一下农村田间常见的杂草，把它割些回家。从此我们梳头再也不骂街，它就是小蓬草。农村的朋友对它并不陌生，长得就像妈妈用来打扫灰尘的鸡毛掸子，全株密背短绒毛，揉搓它的叶片有一股臭臭的味道，所以农村人也管它叫臭草，生命力旺盛，一长就是一大片。农民朋友常把它当杂草给除掉，那就可惜了，民间都管它叫洗头草。有经验的老先生遇见了，会把它采回家，剪成小段放石臼中捣烂成泥，然后挤压出它的汁液。洗头的时候往水里倒上一些，从此不再蓬头垢面，